哎呦，怎么那么臭啊？你少吃一点嘛！不要踩玻璃的地方哦。里面还有人吗？小电线，老公不要。哎，那个不要摸那个电线，很危险。不要摸电线。你后边呀！房间。那个瓦斯哎，可以吗？有瓦斯哎。还有人吗？快点！快点！好像知道。已经拿捏台湾了。干，好可怕哦！天哪，干这是什么东西啦？三小啦，干，杀小啦，干。崇德地震，汤方，崇德地震，汤方。哦，你哪家里？我的车在这边。有啦，尸体有回。伊讲伊伫开车啦，应该是还好。咱家应该较大。算中心。有怎样吗？啊？有人救出来或受困吗？一定有啊。哎，怎么了？在市区啊，你要看吗？你看，你看，你先看，你先看。
哭的，都起来吗？说因为摇得很厉害，然后我们家门口的机车都倒了，然后我就赶快关瓦斯、关电源，然后把大门打开，很强啊，好像房子快倒了。 对，因为它是这样子蛮晃的，所以可能也很久没地震了，所以就觉得很恐怖。冇話一發過地震即刻起身着鞋着褲，拉住嗰個石榴仔就跑樓梯落嚟咯。